看我急速切表情。嘿嘿，在影片开始前，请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就可以随时接收我的最新通知哦。Hello， 我是娱乐，今天要来分享 Elgato 的 Stream Deck， 这是一台可以按按钮帮你做乐键，一次开好各种需要的画面。我觉得是对 VTuber 来说很好用的一台酷东西。今天的介绍会以 VTuber 使用方法为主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。当我有了 Live 2D 形象之后，我觉得最困扰的是我切表情的时候会被听到按键盘的声音，像是这样。所以我觉得 VTuber 一定很想要有个按键可以无声的切换自己的表情，那就可以使用 Stream Deck 啦。他们有出在实体的操控台可以直接按，也有出在 iOS 跟 Google Play 上，就可以使用手机来当做操控台哦。一开始设定时需要下载官方的软体，大家可以从资讯栏的连结去下载哦。开起来之后就会看到这个画面，右边呢是我们可以使用的功能。你找到需要的拖移过来左边设定一下就可以使用了。比如说最基础的打开一个网页，你就可以选择这个 System 的 Website 打上网址，比如说我要放我的 YouTube 就贴上我的网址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你可以在这里 Title 打上一些文字，它会出现在按键上。再来是左边可以设定你这个图标的样式，这个皇冠好了。然后它就会变得很可爱。这样子我们点开这个按钮，它就会立刻帮我打开我的 YouTube 网页了。那它有些我觉得还不错用的功能呢，是他们有一个商店可以买到，在这里有一个 Store， 点开来之后会出现这个 Store 的画面，这里有一些插件，有一些很好用的。等一下我分享我使用到的按键的时候会跟大家说名字。然后下面这里有一些 icon 就是可以自定义你的键盘，让你的键盘看起来很漂亮。那我自己用的是这一个，我觉得它超美的，大家可以到时候可以使用看看。那我先从 Meitu Studio 的应用开始介绍。Meitu Studio 已经有外挂可以使用在 Stream Deck 上。那目前有3个功能。第一个 Change Model，Change Model 就是你可以直接更换你其他的 model。比如说我要换成这个 Pololo， 我就把它设定下来。当你按这个的时候，哇，就变成了一只猫，但是呢，它没有支援切换回去，所以你如果要切换你另外一个衣装的话，你要记得设定回来。ta da，我回来啦。所以这个是当你想要换衣装的时候，你可以使用这个功能，它就可以直接帮你换。那它第二个功能是Hotkey， 就是热键的意思。那我们之前在 Meitu Studio 已经有绑好我们的热键了嘛？所以你们可以看，就是你加进去之后，然后选择你自己的模型，再选择热键。我们已经有设定好热键，比如说 Angry， 这样子设定就可以设定好了，就变成生气的样子。第3个是 Move Model， 它是可以移动的角色，但是建议大家不要写太大的数字。像是 rotation 就是旋转，那我们按的时候，我的人物就会开始旋转。但是如果你要设定的话，记得再设定一个按键是可以让你恢复到原本的位置的。那目前这个功能我是觉得不是很好用，要注意的是数字不要写太大，不然你的人物会直接消失在画面中。那要找回来可能要重开你的Meitu Studio。 我来介绍一下我目前的编排，然后有几个是我觉得还不错，就是推荐给各位 VTuber 使用的功能。首先呢，大家在设定的时候可以选择这里有一个 Profile， 它可以设定成谁正在用的状态嘛。那我自己一个人，我是把它分成
我平常用跟直播中用。那会这样设定的想法是因为我觉得这样子看起来比较直观。那我先跟大家介绍我平常用的，左上2个是显示我现在的 YouTube 的订阅人数。它是要下载这一个英文有点难念，它就是 YouTube Channel 的频道分析。那这个 S 开头的就是订阅者的计算。那我们就拖进你的 Stream Deck 里。然后呢，它这里比较复杂的是，你要有你的 Channel ID。Channel ID 就是你的网址那个 ID。那 API 这个 key， 这个是要特别生成出来的。那这里有一个 Learn how to use this program， 点开来呢，它会教你如何取得这个 API key。之后你取得 API key 之后，你就把它贴上去，它就会在你的这个上面显示说你现在的订阅人数了。好，再来第3个，这是一个资料夹。那我里面有放了一些东西。你们资料夹的设定是在Stream Deck 里面的 Create Folder， 这个可以新增资料夹。资料夹打开之后，里面就有14格可以用。那么现在打开我这个资料夹，里面到底放了什么呢？噔噔，我称这个为 AD 神器。这个功能叫做 YouTube Taker， 它就是可以直接连接你喜欢的 YouTube 频道，然后它会显示它最后一个影片的时长，然后你有没有点进那个影片。我只要把它拖进来，然后贴上你想要追的频道的网址。它这里它现在正在直播，或者是它有上一个影片。下一个就是设定你是要开启它最后的影片，还是开启它的频道呢？这里还可以设定说多久帮你更新一次这些近况，你就可以在上面看到，比如说米米的最新影片是2小时又32分的影片，那我就可以去点开来看。点开之后，它就会开启米米最新的直播，然后可以看到那个箭头已经变成了灰色，就是我已经看过了。所以呢，你们就可以透过这个功能去增加你想滴滴的台，开启这个资料夹就可以看谁正在直播，或者是这个直播我错过了，我没有看到，我要赶快回去看。这4个都是开启应用程式，一般我比较常用的应用程式，比如说 Photoshop， 然后 Premiere， 你可以从开始的程式集直接把你想要的程式拉着拖进 Stream Deck， 它就直接帮你设定好了。好，再来右上这个看起来很不一样的，这个大家应该看得懂这个是什么吧？这个就是 Speed Test， 它就是可以随时的监测你的网路现在是上传跟下载多少。这个我觉得非常好用，就是有时候会看到观众说直播一直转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然后我们就会很紧张的想说，到底是 YT 的问题还是我们网速的问题？那我们这时候只要一看到这个，然后就可以看到说，我现在的网速其实是正常的，那有问题的可能就是 YT 了，你就可以很快的去厘清你的问题是在哪里。再来呢，这个是Stream Deck 本身的一个 timer 它是计时多久的时间，然后时间到它会出现声音，就是提醒你时间到了。那我通常用这个，我设定的是30分钟，只要按下去它就会在手机或者是 Stream Deck 上面显示倒数。那我这样倒数30分钟它会响铃，这个是在提醒我说30分钟了，要起来动一动哦之类的。那你们平常也可以使用在各种地方，你可能要计时这个关卡一定要过，计时5分钟，到底过不过得了呢？你就可以按下这个 timer。 好，最后一个呢是切换 profile， 就是我前面跟大家讲，大家可以设定平常用跟直播用的 profile。
那我们来看看，这样子我们就切换到直播用。那直播用我是分成2页，最左上角就是 DC 的麦。如果你在跟人家联动的时候，你想要偷偷关一下 DC 的麦，可以按这个。那我是设定DC 的快捷键，可以按 DC 的快捷键，因为它目前还不能跟 DC 联动，那我们就只能用快捷键的方式去切换 DC 的开关麦。再来这个这个大家可以应用到的是 OBS 的 Scene。它就是你可以切换场景，那切换场景大家其实也可以多多利用。那我个人就是会设定的比较简单，我只有放一个 scene， 就是我直播中间如果有要暂时休息，那我就会按这个切到我们的片头，让大家 loading 等一下。第3个要讲到的这个是一个比较复杂的功能，那你可以看 Stream Deck 里面的Multi Action 多步骤的动作。那老实说，这个是一个根据你的习惯去设定的东西。因为我这个在网络上搜寻很久很久，看到各种大神，就是他们做的真的是非常的复杂，非常华丽。那我也还在摸索这个，那你们可以参考一下。但我这个是最基本的。如果你按进来这个 Multi Action，它就会你可以把右边的一些动作拖过来，然后告诉这个按钮你要先做什么。这个按钮是我开始直播的时候，我希望它帮我开好 OBS， 还有那个 V2 Studio， 还有我的 YT 的直播后台。那我首先就是我把 Open System 的 Open 放进来，然后选择你软体的捷径，设定好之后大概是这样。那接下来我要开 V2 Studio， 在这个中间你要放一个 delay， 就是让它有一些延迟，不然你这样子连续开2个软体，我怕你的电脑会受不了。那我中间是有延迟了5秒钟，5秒钟之后它帮我开 V2 Studio， 开完之后呢，它再帮我开我的后台的页面。我到时候直播，我只要按这个按钮，按下去之后，它就会一次帮我开好我需要的3个重要的画面。再来是那个推特，推特这里有一个 tweet， 这个就是这个 tweet 就是马上帮你发一个文，那你可以连接你的推特的账号，可能一般人可能会使用到这个，比如说直播通知，它就可以按这个，然后发推到推特，让大家点击你的频道。那我现在来测试看看，你们看出现在这里的就会有一个直播通知的推文，那大家也可以好好运用哦。下面的 page 这里可以新增一个新的页面，左右切换。我右边这里就是设定我的 V2 Studio 的一些东西，那像是一些表情啊，然后放上我的一些表情贴，我就可以很直觉的按出我要的表情了。右边这个麦克风是关 OBS 的麦，它是从 OBS 这里的Mixer Audio 设定的。它有红色斜线的时候，它就可以看到是已经静音了。那左下这里呢，你可以用 Soundboard 这个功能去播放音乐。那你可以，比如说我用的是音效，我这里选择一个答对，那连接了一下我的答对的音效，比如说跟观众玩一些问答，你就可以按这个按钮，就是答对答错的按钮。这个是我的校正相机。最后一个这个一直在跳的，它是你的 CPU 的使用率。那你要在插件里面找到 CPU 这个插件，然后丢进来，它马上就可以帮你看到你的 CPU 的使用率。可能你在玩 Apex 的时候，你的 CPU 是不是不够力还是什么的，就不用特别去打开那个工作管理员了。看完之后大家有没有觉得很方便呢？因为我在拿到这台之后，我一直研究了蛮久的，上网查了很多国外的网站，因为大多数是分享 Twitch 啊，或者是一些一般实况主的应用方式。
但是很少看到 VTuber 的使用方式，所以我特别研究了一番。那我觉得大家也可以尝试看看不同的玩法，说不定你在直播中你可以弄出一些很特别的特效，帮助你的企划或者是直播效果可以更加的完善。那大家有兴趣可以在资讯栏了解一下这款 Stream Deck 吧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这次的分享对你很有帮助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，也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哦。谢谢你们的收看，我是娱乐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